教你7招养出玻璃胃小猫，只要做到这7点，保证你家小猫3天一软便，5天一拉稀。第1招，零食随便喂，只要它馋了过来扒拉你，咱就给它开零食毛条、零食冻干，一天吃的比主食都多，没事儿。正确做法，零食喂养不要超过1天饮食量的1/10。第2招，抗生素随便喂，什么阿莫西林、克拉维酸钾、苏木，小猫有一点打喷嚏，有一点软便，就给它喂上。这些玩意儿啊，可是无差别的杀死所有有害菌和有益菌，吃时间长了，小猫老容易软便了。正确做法，小猫吃完这些抗生素之后，过2-3个小时啊，最好给它吃点益生菌，补充一下肠道有益菌群。第3招，这猫砂呀，咱就2-3天铲一回，然后少了咱就往里倒新砂。没有2-3个月，咱肯定是不用刷这个猫砂盆，然后那里面就跟那个细菌培养皿似的，小猫进去粘一爪子，出来的甜爪子全进肚子里了。正确做法，猫砂盆必须1天1铲，尤其夏天1个月你必须得大换一次猫砂，把猫砂盆刷刷。第4招，定期驱虫太浪费了，就看着那猫粑粑里面有虫子再驱就来得及，无非也就是虫子治好之后，对小猫也有一些长期的后遗症而已，可能是幼猫阶段营养不良，影响骨骼发育，可能对肠道胃黏膜有点不好呗，得点胃溃疡、肠胃炎，再激发点细菌感染、沙门氏菌。正确做法，驱虫药一定要定期使用，得上了再驱，就算虫子治好了，很有可能也会有后遗症。第4招，那马桶啊，上完厕所我就不盖盖，90%的小猫都喜欢喝马桶水，这样就能摄入各种肠道致病菌，锻炼我家小猫抵抗力。正确做法，盖上。第5招，家里环境消毒，我就用84消毒液、滴露这些对小猫有毒的分类物质的这些消毒液。完了，我拖完地，小猫搁地上一踩，沾一爪都填肚子里，保证它软便，而且常年积累这些毒素还能造成肝脏损伤。正确做法，养宠家庭环境消毒，真正有效果还安全的啊，就这俩东西。这个紫外线消毒灯啊，还是我去佛山给我们连锁医院定制的，它这个灯管还分波段，波段好的对猫瘟这种病毒什么就有效果。然后买回去的家长啊，一定要看注意事项，这也属于我们医疗用品。然后这个粉儿哈，它跟德国那个进口的杜邦胃可啊成分一样的，价格不到1/10。第6招，给小猫喝牛奶。我听那商家说这牛奶又能补水又能补钙，还能提高免疫力，真不错，多给我家小猫喝点。哎，这喝完怎么苦苦窜稀呀？猫小的时候身体里有分解乳糖的酶，这时候你给喝点牛奶还可能不窜，等它长大这酶消失了，喝牛奶80%的小猫都拉肚子。正确做法，最好喝脱乳糖的羊奶，分子比牛奶小，好吸收，然后更低敏，营养也高。像兰兰今年夏天给我家小猫买的那个补水汤包，我就选的是脱乳糖羊奶为基底。第7招，猫粮就买多种肉源的，什么牛、羊、鸡、鱼，最好都有，这样营养超全面，小猫超容易过敏。最好啊再买点那种加冻干的，这个冻干啊和猫粮的存储方式不一样，它跟猫粮在一块待的，哎，吸油老容易变质了，吃完小猫苦窜。哦对，猫粮一定开封之后3个月还给它继续喂啊，里面那些水溶性维生素啥都失效了，小猫吃完还能营养不良呢。正确做法，你们不要说，哎，我给我家猫吃牛羊各种肉，这样它营养就很全面，没有这些说法，它就是吃一辈子鸡肉猫粮，这种符合国标、标美标3标的猫粮，它营养元素也都老全乎了。反而鸡肉啊是小猫最低敏的肉源，如果你家小猫是玻璃胃啊，你就整这种纯鸡肉的猫粮，我们医院都把这个粮当肠道处方粮开，而且就算小猫现在已经是玻璃胃了，也不用担心，也是可以通过食物啊合适的菌株、益生菌慢慢调养回来的。那如果你家小猫经常软便，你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了，可以把情况发给兰兰，帮你排查一下。养猫看看我，我是兰兰。